这四年，要真的说什么，我要感谢我的伙伴们，对，还有我身边很多支持我梦想的朋友。如果说你们是我的财富，那我一定很有钱。耶，很开心，我们四周年了。做什么事情都要坚持到底，然后就可以有一个很棒的舞台，可以让大家站在舞台上。Pisco 就像一艘海贼船要去航海的感觉，所以这是我们一个新的里程碑，希望未来可以更好。其实我觉得在台湾就是一个乐团就是玩到四年，我觉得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，因为其实很多乐团都会一下就断掉了，但我觉得我们团人就是一群疯子，就是想要一直去往前冲吧。这一次有非常多的好朋友来帮我们站台，我们尤其是要感谢我们的星汉哥独步老师，然后非常的谢谢我们这么厚脸皮，然后这样邀请，然后你们居然肯来，非常感谢。Disco 四周年的，就是上。这次真的很开心的能够在 Disco 的邀约之下参与他们的四周年的演唱会。那我知道很多乐团圈的小朋友就是会觉得，玩乐团没有钱啊，玩乐团也交不到女朋友啦，玩乐团就是会被父母反对啦。但是如果你真的很喜欢这件事情的话，我真的很希望这个演唱会能够展现 Pisco 的精神，让你们能够继续在追逐音乐这条路上面呢，持续的很有 power。所以，目前。